儿童感冒咳嗽其实可以喝蜂蜜水缓解，这是很多家长都不知道的知识点哦。对于我们的孩子来说，我们要注意的问题是很多的，尤其是当我们的孩子感冒生病的时候，我们要注意的问题就是更多的了。一般对于我们的孩子感冒就会咳嗽，或者感冒好了咳嗽却还不好，这个时候其实我们给孩子喝点蜂蜜也许会有不错的效果的。对于感冒咳嗽的朋友来说，白天多喝一点蜂蜜水，不但更利于人体吸收，达到最佳的镇咳消炎作用，而且能为虚弱的身体提供更丰富的营养和能量，有助于病情早日康复。纯正的天然蜂蜜具有很强的药用价值，常见的就有清肺、止咳、祛痰。想要达到止咳的效果，可以将蜂蜜和生姜混合服用，或者是和雪梨一起搅拌食用，数天之后咳嗽的情况就会自动消失。患轻微感冒引起的咳嗽，在临睡前喝蜂蜜，比服止咳药更能有效止咳，而且睡得也安稳，缓解感冒咳嗽症状。将蜂蜜姜汁配制成生姜蜂蜜水，咳嗽多由呼吸道炎症引起的，需要润肺化痰，也可以将雪梨剁熟后，待温度降至40度左右，加入蜂蜜拌匀后服用。不过以上的蜂蜜均为自然成熟的蜂蜜，虽然说蜂蜜有止咳的效果，也得到古今中外的确认，但是很多人尝试过蜂蜜止咳，并没有那么好的效果。主要是因为目前我国蜂蜜市场混乱，很多商家都说自己是自然成熟蜜，但是平常在超市或网上很难买到真正的自然成熟原蜜，而这些不是真正的自然成熟蜜，含有大量的蔗糖，不仅不能止咳，反而会加重咳嗽。所以消费者在挑选蜂蜜时一定要注意了，毕竟这是食物，选择有保障的才安心。大家可以看看央视报道的自然成熟蜜，